各位朋友，陳卓宇書法展卓爾不凡開幕儀式現在開始。 Ladies and gentlemen, distinguished guests attending this ceremony. Firstly, I shall thank all of you for your presence here and today at the opening ceremony of another exhibition of a traditional art of calligraphy from a young artist already well known for her high skills on this special art. 各位先生、女士、各位來賓，你們好。首先，我非常之感謝大家今日出席我們陳卓宇書法展覽的開幕式。陳卓宇是一位非常之後生的書法家，而他的技藝大家都可以通過我們今次的展品去看到。Your presence is always an honor for us, and we feel rewarded for what we are doing along these last 9 years. It is also a stimulus to continue and to better serve Macau and its population on our simple way. 好多謝各位今日的到來，我感到非常之榮幸，亦都好開心我們的這個平台已經服務了澳門的藝術家已有9年的成績。 我哋嘅呢個時刻，亦都係希望繼續用最簡單嘅形式向大眾展示我哋呢個平台上面嘅藝術品。I avail the chance to express our deep thanks to Macau Calligraphy Institute and the artist Miss Chen Zhuo Yu, who chose this place and volunteered to be present today and happily cooperating to maintain that tradition as part of ancestral Chinese culture that Macau shall preserve as one of its values. 我想藉著這個機會非常之衷心感謝澳門書法院和我們的藝術家陳卓宇，他選選了我們觀樂儀基金會的這個地方作為一個展示，將中國文化承傳和傳揚開去的。 Calligraphy is considered as one of the most sought skills and hobbies of the ancient Chinese literati, along with playing stringed musical instruments, the board game, and the painting. 書法被譽為是中國四大文化琴棋書畫的其中一個部分。 Our foundation aim to promote Macau values, looking for the past, its value and traditions, and bringing up to be appreciated by the new and young generations. The past is important to prepare the future and the well-being of all people from Macau who love Macau at this historical moment when is integrated on the motherland must make all efforts to love its country, the greater China. 我哋基金會旨在傳播澳門嘅文化，希望通過喺過去承傳上一代嘅呢啲咁傳統嘅文化啦，亦都係可以培養我哋未來新一代嘅文化承傳。我哋會繼續承傳我哋融入我哋嘅祖國嘅呢個文化啦，同埋繼續結合我哋大中華嘅文化嘅。On display are works from a real artist, young, but already with exhibitions in different countries, and now in Macau, her own place, and we are pleased to give her a setting where
can show that Macau have its own values, and conscious artists who want to keep the old traditions coming from centuries and imperial times. Praise her for it. And the foundation will always be supportive for local initiatives, bringing up local values, whichever the association or groups that want to promote what Macau has on its best, showing everyone that this small territory has unique characteristics that need to be known elsewhere in China and in all around the world. 咁大家通過我哋今次嘅展覽作品咧，都可以見到，其實陳卓宇係一個好後生嘅書法家嚟嘅，但係佢已經係有好多嘅唔同嘅經驗咧，將佢嘅作品咧展示喺唔同國家上邊啦，喺唔同嘅平台，去俾大家睇到佢嘅書法作品。 咁我哋咧基金會係會繼續支持本地文化嘅發展嘅，透過通過支持社團嘅展覽啦，嚟到展示澳門獨有嘅文化，將呢一個類型嘅文化喺一個咁細嘅地方上面傳播開去，甚至乎係進入我哋嘅中國啦，同埋喺全世界裏面展示我哋屬於澳門嘅力量。Not to be long, thank you again for your presence. And please accept our gratitude for supporting on our purpose to elevate Macau and to elevate the great artists, musicians, and other people who are working for the well-being of this society in peace and in harmony. 咁再一次感謝大家出席我哋今日展覽嘅開幕式，我哋觀樂兒基金會會繼續為澳門無私奉獻、精益求精，希望通過呢個平台可以為澳門文化藝術領域作出更多嘅貢獻。Thank you, all of you. 多謝咁多位。 多謝官生 ，obrigado， 多謝曬。好，而家我哋有請澳門書法院創院院長歐陽澤榮老師致辭，有請歐陽老師。 各位嘉賓，各位書法嘅同好，大家行好。我哋都可能記得習近平主席曾經講過：少年強，中國強。呢句話我哋可以引申到 中華傳統嘅書法文化，少年嘅書法藝術強，我哋中國嘅書法就一定能夠得到傳承，宗旨復興呢個境地。陳卓宇同學係一位愛好書法嘅少年，以10年嘅課餘學書法。 今日能夠喺呢度舉辦一個個展，佢嘅作品涵蓋住解書、隸書、行書三種書體。我覺得呢三種書體呢，都係寫得中規中矩，當然比之好多大書法家呢，仍然有一段好長嘅距離。 但呢個入咗門已經係一個可喜嘅現象啦。我覺得喺澳門街呢個地方，以一個17歲嘅學生學咗書法僅僅10年，能夠舉辦書法嘅個展，我覺得係難能可貴嘅。喺呢度，我哋僅致嘅衷心嘅祝賀。 祝贺陈卓宇同学书法展出成功，更加多谢潘乐仪大律师对我哋呢个展出嘅大力支持，借出场地，系嘛，供我哋展出。北宋大家邵务垢曾经讲过。
佢話學書咧，在法，學習書法要講究法道。所謂咩法咧？筆法、字法、章法、墨法等等呢啲書法嘅有關嘅規則法道。而其誤在人，誤咩叫做誤呢？按照我個人的理解呢，誤呢就是能夠舉一反三，觸內旁通啊。所以雖然短短的十年時間，佢能夠基本掌握書法的要領，這個就是很難得的。佢走呢個學書法嘅道路咧，我覺得佢係正確嘅。好多謝細個嘅時候，佢喺廣州花都讀書，跟楊老師學書法。楊老師指導佢學隸書咧就曹全，解書咧就柱才良體。而近年嚟嘅跟我學咧，我就指導佢學行書。以二往入手，赵孟俯等等呢啲啊，咁啊进步好神速。陈卓如对书法嘅悟性，我哋通过喺呢个展览佢嘅习作可以睇出一二，系嘛？我哋知道咧，一个学生佢嘅功课好重嘅，佢今年读高二。每個星期僅抽得兩個鐘頭去寫書法嘅啫，啊！咁呢段時間咧，我都係指導佢選題材，寫作品，啊，差唔多年幾時間啦。咁啊，其餘時間咧，佢好忙，有時星期日都翻埋學，啲學習任務好重嘅。今年係高二，出年係高三啦，咁可想而知。如果咁繁忙嘅學習環境底下，能夠用少少嘅時間寫出咁嘅水平，我哋覺得喺澳門係罕見嘅。咁有啲人可以講，有啲年紀比佢細都會寫得好啲，或者係更加精彩絕倫。但係作為我哋澳門街，我自己所見咧。是比較少有的，你點唔知啱唔啱啊？係嘛？一睇大家指正。當然啦，呢、這個展覽咧，只係一個陳卓如一個第一次向大家嘅學習彙報。由於佢嘅年齡、學書法嘅時間仍然唔長，加上繁忙嘅功課，所以咧佢作品都係屬於係入門嗰類。未達到登峰造極，未達到呢個書法大家咁嘅水準，請大家多多原諒同埋包涵啊！並且咧有唔足嘅地方咧，請大家又坦率啊，向佢指出，使佢以後更加呢個接受到教益。俗語講：成功非僥倖。有些人說，哇，陳卓如17歲這麼小能夠開得展覽個展，那些作品中開中舉，啊，不簡單啊。那其實呢，書法入門的水準呢，我覺得陳卓如呢的成功就有四個方面。一個呢，就是本人對書法的熱愛，本人對書法熱愛，係嘛？認真去臨寫，認真聽老師嘅指導，啊，有毅力，有耐心。佢不管啲作品幾長，比如寫到嗰個正教序咁長嘅作品，佢都係一絲不苟，一筆一畫不寬不品咁去寫嘅，完全冇著急嘅程度。即係從呢點咧，可以睇到佢嘅毅力。非凡啊！第二個是家人的全力支持。陳卓如我們知道了，他是花都的，他的外公、外婆、阿爺、阿嫲、
父母全家對佢嘅寫書法係全力支持嘅。今日一齊嚟曬，啊，全家嚟曬喺花都啊，啊，佢嘅媽媽咧日日車住佢翻學，車住佢學書法，又係不辭勞苦，好重視佢嘅學寫字嘅，啊，外公外婆阿爺亦都以佢嘅書法為榮，啊，喺當地咧，啊啲鄉親父老啊都好讚賞陳卓宇。第三個咧，就我覺得成功嘅地方咧，老師嘅指導好緊要。我正話講過啊，楊老師喺佢初初學書法嘅時候咧，指導一條正確嘅路徑俾佢，係嘛？題書湊全，解書儲數量，係嘛？唔俾佢立學其他書。啊，知道學行書咧就移往入走，咁有一條正確嘅路。咁使住佢咧，一步一步邁向成功。第四個咧就係社會嘅認同，現在知道啦，係嘛？全國上下都提倡傳承創新中國嘅文化，啊！佢參加過好多嘅比賽，獲得唔少嘅獎勵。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環境、好嘅氛圍，對佢嘅幫助好大嘅。好啦，我哋通過陳卓宇嘅個展咧，我哋希望社會、學校、團體重視書法嘅傳承，投放更多嘅資源開展傳承書法嘅活動。我亦都更希望陳卓宇唔好自滿，希望更上一籌難，利用一啲空餘時間，要不斷轉研，啊，將書法嘅精髓啊真正學到手。多謝大家，多謝歐陽老師，多謝曬。而家有請今次嘅作者陳卓宇同學出嚟致辭，有請。尊敬嘅各位嘉賓、傳媒朋友，午安。首先十分感謝各位來賓可以從百忙之中抽空嚟參加我的個人書法展《卓宇不凡》的開幕禮，大家的來臨是對我莫大的支持和鼓勵。人要坐直，不要壓正，這句話是由我第一堂上書法堂時楊書文老師就教導我的說話。由我一年級開始接觸書法到現在高二，十年的書法旅程，這句話始終都刻在我的腦海裏面。由剛開始時連毛筆都揸不穩，坐姿都東歪西斜，對於當時的我來說，握筆30分鐘都算是一件很難的事情。而通過後來不斷的努力、不斷的練習，才得以成功。如果說當時我的不斷練習只不過是形成了肌肉記憶，才得以令我成功地做到人要坐直，不要壓正。十年之後的我才真正領悟到，除了寫書法之外，做人都是一樣，要腳踏實地，堅守信念，做一個正直的人。有人說這個是十年堅持的成果，才令我得以有幸在這裡開個人書法展，但是我卻不完全認同。如果人生如果可以找到自己鍾愛的事，還有機會用十年去享受，這個實在是一件很幸運的事情。這十年免不了有淚水和汗水，但每一次的淚水和汗水都見證著我的成長。感謝書法陪我走過的十年，亦都希望在場的各位嘉賓可以透過我十年的書法，感受到我書法路上的一點一滴。這十年的成果得以再次展示，少不了有一眾伯樂的支持和鼓勵。在此，我想借助大家的掌聲，感謝澳門書法院一路以來不遺餘力地推廣書法藝術，令我有機會在這裡開個展。感謝觀樂兒基金會提供的場地，和一直以來對
澳門藝術的支持，感謝楊舒文老師對我的啟蒙，令我對書法產生極大的興趣。感謝歐陽澤榮老師、歐耀南老師、馬騰老師在我來澳門之後對我一直的幫助和支持，以及對今次個展的協助，陪我在書法的路途上繼續前行。最後再次感謝各位嘉賓、傳媒朋友的到來，令我可以同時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留低寶貴的意見給予指導，令我可以在日後書法的學習路途上提升自我，勇往直前。多謝大家。多謝陳同學。好了，現在開幕式現在開始，有請各位嘉賓就位。首先請中聯辦宣傳文化部助理黃宇偉先生，有請。再請澳門基金會行政委員會委員歐榮智先生，有請歐生。有請澳門教育及青年發展局學生廳廳長陳旭偉先生，有請。有請官樂怡基金會主席官樂怡先生，有請。有請澳門日報副總編輯蔡彩蓮女士，有請蔡女士。Sorry。有請廣州花都區書法家協會副主席楊舒文老師，有請楊老師。有請澳門智慧人民黎政會會長吳再權先生，有請。有請澳門女子書法畫船刻家協會會長洪珊珊女士，有請。有請澳門書法院創院院長歐瑩澤榮老師，有請。有請澳門書法院理事長李宇榮先生及陳同學陪同剪彩。請禮儀小姐獻上彩球。獻金針。各位嘉賓望住傳媒先嚇，我哋先影張靚靚嘅相先。係啦，望住傳媒。OK 未 ？OK 啦嚇 ，OK 啦嚇。好，我哋一、二、三。恭喜陳同學，恭喜陳同學，恭喜曬！請各位嘉賓留步，請各位嘉賓留步。而家請陳同學致送紀念品俾官樂怡先生。係有少少禮物送俾官樂怡先生。好，望住傳媒影翻張靚相。OK， 好，多謝曬，多謝官生。好，嚟我哋大家影翻張大合照，好冇？好，請翻各位來賓、各位親朋戚友、各位書畫同道上前嚟一齊影張大合照，可唔可以啊？有張有冇凳坐先？如果唔係，影唔到咁多啊，唔使啊。咁啊，各位挨埋嚟影相啦，好冇？小朋友嘅喺下邊。小朋友在下面好嗎？小朋友來，小朋友快點，快點有請各位，快點，各位嘉賓上前合照，快點，不是，好，前面都小的，快點，年輕的下面，年輕的，
来吧，阿爷阿嫲阿公阿婆阿舅父阿姑姐表姐，全部出齐嚟，全部出齐嚟，快啲快啲快啲，哎，快啲快啲，远道而嚟嘅，啊？阿陈卓宇过嚟呢度中间呢度呢度啦，陈卓宇过嚟，卓宇过嚟，卓宇企喺啊嗰度系，阿爷阿嫲咧，阿爷阿嫲喺度系，咁啊喺度。唔好啊，老啊！后生嘅猫啊猫，系后生嘅猫啊猫，后生嘅猫啊猫，佢影唔到，影唔到，系系啦，后生嘅猫啊猫吓，系啦系啦，阿妹猫，阿妹猫，系后生嘅猫啊猫，你影唔到嗰边噶，留翻个位俾我。哎哎，唔得啊，哎呀，同阿妹影啊，哎呀，哎，拜拜。多謝咁多位來賓，請陳同學帶嘉賓參觀展品。請陳同學帶各位嘉賓參觀展品。好嘞，有請有請參觀展品，來這邊這邊。这是我的。这幅是我的启蒙老师杨舒文老师提的词，是喂这幅是我的启蒙老师杨舒文老师写的词提的词来的，对，是那一位那一位，对，my teacher， yeah， 啊，系啊，呢一位就系欧阳老师提嘅词，系啦，欧阳老师欧阳启，呢个系欧耀南老师提嘅词，呢个系马腾老师写嘅，欧阳南老师，我们书画院院长，嗯，这是马腾老师的名字，系系，哪里啊？来了没有啊？来了没有啊？马腾老师，来了吧？快来了吧？来了吧？对，马腾。Okay. Thank you. Okay. 是这一幅就是我的作品，我是用行书去写的，这个是毛泽东主席的沈园春雪，是这一幅就是我临的王羲之的兰亭序，这一幅是我林的性交罪，哲林的性交罪，很清楚啊，这些改嘛，是是是是，因为专登改，是，然后这一幅就是林性交罪的不义去截录的李白的将进酒，这边这个是林王羲之的笔意写的唐诗七首，啊，唐诗五首，不好意思，这个就是曹全碑林的，是帝书曹全碑的白居易诗两首。好，这边这个是我用曹全碑写的徐德立先生
给两哎两句说话。对，毛主席的老师，对。到嗰边。呢一边，系。这个都是兰亭序的笔意，黄羲之的笔意写的两个对联，是去年的，是去年写的，去年写的是，是多谢。这个就是上面是柳失明，然后下面就是两首不同的如梦令，多谢。这个又是兰亭序的笔意写的对联，这边是用行书，对，对，也是毛主席的诗词，也是。这边，这边是林沈允默的笔意，沈允默是当时北大的一位教授。这边就是我的，他左边是韩愈的马说，右边是唐太宗的八字真言。我学了十年了，对，十年了。功力，这功力很厉害。我们到这边哈。这边就是有三首的，一首《解玉花》，一首《玉楼春》，一首《浣溪沙》。这个就是《是心经》，用一个小楷去写的《心经》。这边就是苏轼的三首词，苏轼的分别三首词拍起刀，是。我们去那边。右边左右的两幅对联都是隶书的对联，而中间就是写的圣教序，临写的圣教序，六条屏，系。完全去达到书法个境界系心平气和，你先写到咁样出嚟。你一烦躁咧，又唔得啦，一唔得啦。好啊，我哋一阵间去到演出，我哋使唔使望住你演出啊？好啊，好啊。